圣诞新年假期结束，加拿大全国各地的学生陆续返回学校上课，但因为疫情的恶化，包括安大略省和魁北克省在内的一些省份选择推迟令学生重返课堂，暂时采用网上的授课，而包括 BC 省在内的另外一些省份就按照原定计划恢复上堂。 BC 省首席卫生医疗官邦利亨利医生坚持无需推迟上学日期，话 BC 省将会有专职工作组努力确保师生返校的安全。今日中午 ，BC 省已经有60,000人签署一份请愿书，呼吁该省从即日起暂停课堂学习2周。请愿者希望 BC 省能够发布有关病毒传播的更多信息，以便家长可以做出明智的决定，并希望有关部门能够对于无症状者进行更广泛的病毒检测。安省公立学校目前计划1月份的第一周改为网络远程学习，并计划于1月11日返校。安省教育局发布的消息说，目前教师已经接受过远程学习的强制性培训，将会为1至12年班75%的学生每日至少进行300分钟的网上授课。此外，安省已经为所有中小学购买了超过150,000台的新设备，以及8000多台连接设备，以帮助他们能够完成线下至线上的学习过渡。有专家呼吁安省中小学全面展开新冠病毒的检测。省新民主党的教育评论员斯蒂尔斯表示，安省避免掌握全省有几多无症状的学生，因此需要全面检测，以确保中小学的安全开学。而安省教育厅则表示，学校并不是社区传播的源头，进一步决策将会是实际情况而定。魁省教育部表示，该省中小学于1月11日之前都不会实行线下的授课，所有授课形式均为线上。满地可大学公共卫生教授迪斯雅说，目前检测结果呈现阳性的比例高达11%，世卫建议5%才是接受的范围，在太多病例的情况下，学校重新开放是危险的。目前加拿大染疫人数已经超过60,000人，死亡人数亦都逼近1.6万人。